我弟弟之前偷偷捡回来的，是我们家那个先祖坟的时候，他放在了那个棺材旁边。老师，这个东西我放在家里哦，晚上会突然响动，还是有点害怕的，能不能放在家里啊？这个东西呢，它上面是个老虎，它本身这个铃铛是辟邪的。哦，那它是不是放在棺材里面辟邪的？不是，棺材本身是邪的。对不起。我这种响气，讲气是辟邪的，不怕，你在家里摆着行。